60多岁了，买了一个撒粪车，人家1个月就挣了3万多，把全村人都不愿干的这种脏活累活，这台撒粪车全给解决了。我们一直在路上，一直有你在我的身旁，有我的照片，我都直接送来。热烈的太阳在闪亮的球场，完美的太阳却是下落不成，信号空荡都快要失去信对，距离短，他这个速度也能调。